是活在幻变不息的岁月里，从前曾行日永远不改事情。Jenny 嘅天变地变情不变嘅 MV 咧，都系简简单单嘅故事，但系好感动。其实都好感动嘅。咁其实呢、這个呢条桥呢个故仔都系我都有份去谂嘅、嗯。因为平时拍 MV 都系讲爱情多啦，唔、系分手就系一齐咁样啦，都好多爱情嘅嘢。咁、嗯、我觉得呢首歌好似个爱唔单止系爱情咯，即系大啲嘅爱。嗯嗯咁我就話、哦、不如、今次拍關於親情啦，因為我覺得、我想拍一啲比較感動嘅。咁、嗯、啊、晴朗導演佢就啊度咗呢條橋出嚟。咁中間有一個位咧，嗰個肉餅飯嗰條橋係我諗嘅，因為我覺得係可以好多人都會有共鳴嘅、嗯，即係尤其係尤其是、我們小個時候呢，我就不是的，我跟你說為什麼不是，不過我說一般人呢，通常呢、家裡如果爸爸媽媽有時會準備那些飯盒呢、大飯大飯的，但是小朋友呢是永遠很想吃出面那些漢堡包、是啦，即是你朋友出去吃的時候，你就覺得是啦，你覺得哇那些才是潮流嘛，是不是，即是那些很不認啊，吃肉餅飯，是不是搞錯肉餅這樣，是啦，即是覺得很不認啊，成件小朋友會這樣想的、那我就說我們就用這個 concept， 因為我覺得很多人都會經歷過這個過程的、我說為什麼我不是呢，因為我爸爸媽媽就很少給我帶飯的，我小時候我老爸有一段時間他就會很早起床煮飯給我吃，還有煲湯的、那段時間我覺得自己很有型的，所以我正正是相反的我就覺得哇很開心、啊、即有人特地煮飯給我吃這樣、仲要是我老豆、所以我是调转的，但是我知道身边有很多朋友他们成日要、好像被逼带饭那样，就好像觉得、不懂得珍惜咯、可能去到大个之后、出来、社会做事才知道、可以吃住家饭是很幸福的一件事。是啊，爹哋妈咪呢就自从叱咤就直至到现在都留在香港陪住你啦、是不是，这阵子的相处怎样开唔开心啊？开心啊，开心啊！我谂啊，尤其系做完一日嘢，系咪咁翻到屋企，佢哋喺度等我，等我一齐食宵夜啊，或者系等我翻嚟啊，我觉得特别温暖咯。即系因为一个人住咧，虽然我有两只猫猫啦，佢哋都好 sweet 啦，但系好多时候，即系你翻到屋企好攰嘅时候，你都希望有人喺度啊，或者同你。讲两句嘢啊，所以真内心好想佢哋。哎呀，点解你哋仲未瞓觉？系你未瞓，但其实都系好开心。